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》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837集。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是《Wolf Cybertruck》里头三部曲最后一个《Kingdom》系列里头的经典收藏系列，这个应该是2021年左右的产品了。但是呢，我大概是半年以前在台湾的玩具反斗城去购买到的。买的理由呢也是很简单，因为它的价格好像是有特价啊。898元，然后好像当时我有一些优待的一些什么什么折扣吧，反正我就把它给带回家，然后也是最近在整理玩具的时候呢发现到的啊，就把它拿出来开盒玩一玩吧啊，因为如果再不打开的话呢，我也不知道我什么时候呢才会把它拿出来玩了啊。那这个的话呢是台湾的反斗城，如果你在那边消费的话，他会给你贴上一个这个贴纸啊，证明说你已经结过账这样子啊。那它的名字，这两个家伙的名字呢，非常的古怪啊。这个比蓝色的这一款呢，叫做 Audubon Perfer。如果你直接查这个 Perfer 的话，是河豚的意思，非常的奇怪啊。那我有上，哔哩哔哩上查一下，好像它的中文命名叫做管蟒啊，这个是非常奇怪的管蟒啊。然后这个是 Lord Ranger，应该是道路游侠。然后这个 B 站上面的翻译的话呢，叫它协路，协什么协管还是什么？反正我是，Puffer 跟这个 Puffer 跟这个 Lord Ranger 吧，我们今天就暂时这么称呼它好了。那其实呢，先前他们已经有推出过相同的模具，都是在 Kingdom 系列的。这个鲁莽呢，跟这个。Lord Ranger 的话呢是同样的模具，然后管子的话呢跟这个，叫管蟒嘛啊，叫 Perfer，则是相同的模具，所以呢不知不觉的话呢，我居然收集了他们四个颜色。那具体他们到底都什么来历呢？今天的中间的这两个重图的版本的话呢，有一说是当时是 G1 玩具的一个错版的配色还怎么样啊？那我就最近刚好也做了。G2 的什么气焰版的配色之类的，有的没的啊，反正就是官方的玩具的话呢，这种童模改色呢，也不是一天两天了。那我们就干脆一字排开都给大家看一下好了啊。其实他们这四款的车窗颜色呢，都有一点不一样。这个是管子的话呢，是属于一个比较深灰色，而这一款这个 Perfer 的话，则是一个浅灰色，最浅的就是它了啊。然后这款非常性格啊，整个是属于黑色，一黑遮百丑啊。果然这个黑色的家伙呢，而且是红色车窗啊，就有一点报应至尊的感觉啊。这个 Lord Ranger 的话是血红色的透明车窗，然后这个鲁莽的话呢，这是一个水蓝色。那四款的话呢，就两个模具啊，你喜欢哪一个呢？就端看你个人的偏好了。那我们今天的重点的话呢，会放在中间的这两个。为什么我能够很明确的辨认是中间这两个呢？因为它们两个都是黑色的，它黑色的车身就不用提了，它的炮是黑色，所以我就记这两个黑色的家伙啊，就是我们今天要主要讲解说的两位成员了。那它的滚动性呢比较好，但这一款的话呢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不论怎么调整呢，它的这个轮胎本身跟后面的零件就是会卡到。啊，这一点是让人觉得比较奇怪的。这个模具呢，最大的缺点就是它的一个手臂拳头外露在后面。那武器的话呢，这两个有一些不太一样。这个Lord Ranger 的话呢，是有一个盾牌，还有两个半枪组合成一把大枪。那如果你端看这个车形态的话呢，你可能觉得说，哦，就是一个小车，而且是体型比较短小的。Deluxe 等级是短了，人家再短了点了，但是它个头还稍微高了一些。而这个管子的话呢，这个模具的话，大家就会用这个货柜啊来给它做一个搭载。我们就我们给各位做个简单的小搭载好了哦，这个完全是可以刚刚好的搭载在上面的。这个大小比例的话呢是非常之合适的啊，转动也都没有问题。而我们这一款黑色的这个 Lord Ranger 的话呢。你甚至也可以去找一个跟它非常接近的，就是这个 G2 的这个镭射科波纹，这个你可以稍微卡在这里，稍微扣一下就行了啊。一样的话是可以稍微去拖动到的，而这个一挂上去之后啊，哇塞，这个家伙的气势是不是整个都不一样？这个黑跟后面这个黑啊，感觉是蛮协调的啊。
啊，是不是有人会因为这个形态的话呢，决定去买这个家伙啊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那这个车轮会有点腾空啊，如果你让它更漂亮，就把这个两侧边缘给拆下来啊，干脆就拆一下好了啊，就把这两片给拔下来。这个部分拔下来的话呢，啊，它一样的啊，是有这个部件可以托住的啊，这个也是完全的没有问题。那我们来示范一下啊，这两个模具的变形过程了啊。首先的话呢，腿部呢从这个地方把它往外面翻折出来，两腿呢做一个打开，打开之后呢，这个板子的话呢，把它翻到后面去啊，称为脚后跟。另外一侧也是一样的，称为脚后跟。前方的话呢，这个地方把它给搬下来，搬下来之后呢，头部翻转180度，轮胎的部分呢，把它往内转进来。然后呢，胳膊的话呢，这里解脱、解放开来、解放开来，好。然后呢，这个两个模具的话呢，如果是 Lord Ranger 的话呢，这个是不用旋转180度的，但是呢，管子的那个模具的话呢，就要多一个翻转180度。好，我们就这样子把它给翻折过来到这边。好的，那这一款的话呢，它的这个后面这个背包的话呢，看合会的话，它应该是要故意往后斜一个特定的角度这样子摆放。啊，这是它一个正常变形完成之后的样子，而它原本车子，在两侧的这个部件的话呢，这个时候呢就可以把它呢做一个简单的合并，好，变成的是一把银色的大枪啊。其实我觉得它这个银色的胳膊是真的是挺好看的啊。啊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枪的话给扣上去，然后呢，另外这个部件则成为它的一个盾牌。好的，那么这个就是 Lord Ranger 的一个变形过程。那这一款的话呢，Parfer 的话呢，它是多了一个旋转的部件，没关系，我们一样把它变形一下好了啊。那这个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变得稍微就快一点点。这个地方，这里先解开，两侧解开，然后呢，把这个前面头翻下来，翻折180度。再来的话呢，把这一个轮胎给翻进去。这里的话，这个塑胶的颜色有一点发灰。我不知道是不是也是属于当年黄化的这个迹象之一啊，我不太确定啊，我不太确定。胳膊的话呢，从这里扣上去就行了啊，然后呢，拳头给转下来，那二头肌稍微旋转一下，将这个胳膊呢转到正常的位置。它的话呢，这一块部件这里多了一个旋转的一个部件，然后这里两侧做一个结合，好，这样子就行了啊，到这边把它给扣上。那这个呢，就是Proofer 的一个变形过程。它的武器的话呢，你可以把它握在双枪的一个姿态。那这个就是这一次的经典收藏系列的 Proofer 还有 Lord Ranger 的一个变形过程了。来看到他们的机器人的形态，背部的造型啊，因为有一个部件翻转的关系呢，显得他们是有一些区别的。这个模具共通的缺点就是它的脚后跟应该说是后腿了啊，就是整个是空的，但脚底板很大，站立性没什么问题。即便它背包很大啊，他们两个依然是非常非常，行得稳、站得住的一个登山客。那以配色来说的话，我还是会觉得这一款黑色跟橘色搭配的 Lord Ranger 的话呢，感觉看起来比较舒服。那么这一款的颜色的话，刚刚有跟各位提过，这个白色跟这个部分已经有一些不同的分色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变色的缘故，我觉得机会很大了啊！包括它的一个口罩上方这个地方，当年的这个状况的话呢，不知道会应该会持续恶化，因为这个虽然是新的玩具，但是它在盒子里头放很久，也难免会有一个褪色的一个情况。那我们的话呢，将它们呢四位稍微做个简单的一个小小的对比好了啊。那我们先对比这两个管子跟这个 Proofer， 它们的头雕不太一样。原本的这个管子的话呢，它是两颗眼睛，水蓝色的眼睛是有露出来啊，一样是口罩脸。而我们这一款的话呢 ，Perfect 的话呢，它只是一个红色的一个护目镜，啊，这个感觉的话呢，我是觉得管子的一个配色可能会比较好看一些些，啊，但是呢，这一款也是相当有特色了啊。那你想想看，一样是白色的塑胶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呢，其实这一款，它可能也有一些些。灰的发灰的感觉，但是没有像这一款这么明显。好，那一直提的这个 Kingdom 这个自动变色系统啊，
然后呢，这款鲁莽的话呢，则是 Kingdom 的时候是有露脸的，而这款 Lord Ranger 的话呢，则是变成一个口罩的脸。那以这个配色来说的话呢，我相信黑色的话呢，还是会比较讨喜的啊。那么这个模具的基本可动也给各位讲一下好了啊，这个背包往后推一些比较方便头部的一个活动，它其实是一个球冠，但是造型有些限制，平举的话呢没有问题，并不会被干涉到，手臂360度的转动呢也是妥妥的啊，头肌可以转动，手肘可以弯90度，但是没有过度啊，拳头可惜不能转，腰身的话呢可以转动，脚前后左右踢没有问题。而且的话呢，这一款这个金蝶收藏组的话呢，关节都还挺紧实的啊，我玩到现在的话呢，感觉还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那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的话呢，四个配色的话呢，不知不觉我居然把它给收齐了，看上去还是比较有气势的啊。如果说你还愿意给它搭配一个货柜的话，那看上去还是很霸气的。那就利用这一集的话呢，啊，就刚好整理旧玩具的时候呢，把它翻出来给大家做一个分享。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